你不会把过时军舰送进现代海战，这在1941年几乎就是海军的福音真理。每一位海军指挥官，每一位海上战略家，每一名情报军官都同意这一点。老旧舰艇盖进博物馆，而不是战区。一战前服役的军舰不可能在1940年的轴心国海军面前生存。那些在男人仍戴软木盔的年代建造的驱逐舰，根本不该去面对的过于类快艇、意大利马斯鱼雷攻击艇或卢福特瓦 F-1俯冲轰炸机。数学很简单，残酷且无可否认。老式过路意味着低速，薄弱船可意味着脆弱，过时的射孔意味着打不中，古老的引擎意味着故障不断。皇家海军知道这一点，克里格斯马林也知道。意大利皇家海军同样心知肚明。而当希腊在1941年4月沦陷时，全世界都干脆把希腊海军整体化掉。6艘老迈的驱逐舰，外加几艘鱼雷艇，这些舰艇老到他们的服役日期都早于凡尔赛条约。轴心国称他们为漂浮的废铁，英国联络军官称他们为抵等着出事的死亡陷阱。就连希腊海军司令布斯夏也建议让这些船员去现代盟军舰艇上服役会更有用。但在1941年，一艘伤痕累累的驱逐舰和他那支不去的船员证明，勇气、机智和大胆足以把过时的钢铁变成让帝国恐惧的武器。这是一个故事，讲述那支一文不值的希腊护航力量如何在地中海让轴心国湮灭尽时。他的名字叫阿德利亚斯。1912年，由英国伯肯黑德的卡梅尔莱尔的船汉建造，最初作为立业手机。驱逐舰的意愿被编入希腊海军，排水量1040吨，全长275英尺。刚服役时的最高航速为33节。到了1941年，如果运气好，再加顺风和对圣尼古拉的祈祷，最高也就28节。它有4门4英寸火炮、4具鱼雷发射管以及110名船员。他们熟悉这艘老舰的每一颗溜顶、每一处薄弱点、每一丝古怪癖性。到了1941年，阿德里亚斯已经29岁。以海军的标准来说，他是古董。过路汽船絮絮，船体钢板出现划涝裂纹。它的射控系统在现代驱逐舰官兵眼中看成博物馆藏品。它的舰长是以奥安尼斯·图姆巴斯中校，42岁，希腊海军学院毕业，会说3种语言，对航海图有近乎照相识的记忆，且拒绝接受他的舰船依然过时这一说法。当希腊在1941年4月被的军攻陷时，阿德里亚斯正在埃及亚历山大接受维修。他的船员眼睁睁看着祖国沦入纳粹占领之下，他们看着纳粹十字旗在围城上升起，他们看着自己的家人与故土一道落入敌后。英国人给了他们一个选择：交出军舰，加入盟军舰队服役，或者在流亡中继续打着希腊国旗作战。用的是皇家海军私下视为拖累的舰艇。阿德里亚斯上的每一个人都选择了战斗。英国人没明说的是，爱琴海连的那片夹在希腊和土耳其之间的水域已经成了轴心国的高速通道。德军船队给着扎在希腊群岛的守军运部，意大利运输船则在罗德岛、西里亚与本土之间调动部队。卢福特瓦 F-1掌控了天空。盟军潜艇在浅浅的沿岸水域难以施展，盟军飞机够不到大多数目标。皇家海军则在大西洋与太平洋领有大战可打。于是，这片爱琴海成了一处被遗忘的战场，一个角落地带，一处战争在远池头条和世俗的地方悄然发生的区域。但总得有人去拦截那些船队，总得有人去破坏轴心国不给线。总得有人让德国人和意大利认为他们通过希腊海域运送的每一架沦然了每一箱弹药，每一名士兵付出代价。而唯一可用的舰艇就是那6艘早已被所有人认定已文不值的希腊老驱逐舰。1943年10月，
阿德里亚斯接到命令护航，护送自亚历山大驶往来罗斯的盟军船队，4艘装满弹药、医疗物资和增援部队的商船前去支援坚守多的卡尼斯群岛的英军驻军。这是自杀任务，人人心知肚明。航线要穿过卡索海峡，一条夹在西底亚和卡尔帕索斯之间的狭窄水道。德国巡逻艇控制着该海域。意大利鱼雷轰炸机从罗德岛起飞出动，卢福特瓦菲侦察机则不断出动飞行。图姆巴斯中校站在阿德里亚斯的剑桥上，他看过情报，他清楚对手，他知道自己的舰逼得过于累，快停满，比意大利驱逐舰或力弱，在整个地中海都算脆弱之最。但他也知道周兴国不了解的一件事：老船有老船的招数，而置之死地的男人战斗方式和胸又呈着这截然不同。1943年10月22日04时整，阿德里亚斯1/14节航速切过爱琴海，这不是他的最大速度，他在声优小心死猴子马，而他一来就不稳定地做线过路。船队在他身后拖行，4艘货船在水中笨拙摇晃，船身压得很低，满载弹药与物资。1艘英国护卫舰赫斯利号提供副驾护航，前方是卡索海峡，28英里的开阔水域，没有掩护，没有退路，只有在过于明亮的地中海月光下落入的海面。图姆巴斯用望远镜扫视地平线，他的副舰长阿纳斯塔西·奥斯拉皮斯中尉站在一旁。长官来自赫斯里的无线电接收30分钟前在西北片北方未发现的军侦察机。图姆巴斯没有放下望远镜，他们知道我们要来了。04时47分，雷达操作员在战情室里大喊：方位045，距离12000码，多艘小型高速目标。鱼雷快艇的英国德军 Chanel Boat 转为1向任务而生，用于累积成盟军船只在任何人换几千小时，最高航速43节，装备2枚21英寸鱼雷和个20毫米机关炮。阿德里亚斯跑不过他们，船队就更不用说了。图姆巴斯做出了一个违反皇家海军所有护航教范的决定：全速前进，多右转，方位045，准备接战，加班征战。老九国路发出尖叫，黑烟从烟囱汹涌而出，机舱拼尽全力炸出每一磅正气。阿德里亚斯猛然加速，以27节、28节努力冲向29节。身后船队向南转弯，试图拉开与即将到来的战斗之间的距离。锯齿一摸马，鱼雷快艇们看到阿德里亚斯正迎面冲来，这是疯狂自杀的。一艘过失去逐舰队至少4艘现代快速攻击艇，但图姆巴斯了解鱼雷快艇的一点：他们又快又狠，也极其脆弱。而他们的艇长习惯的是袭杀飞棒、迟钝的商船，而不是干预宪法之人的驱逐舰。距离8000码，千架半炮组装天高爆弹。古老的射控智慧已艰难追踪着高速小目标。拉皮斯中呢为手工计算提前脚，大声喊出修正指示。主炮瞄准聆听，距离7500，又偏2度，距离7000码。领头的鱼雷艇转向，他在发射鱼雷。2条白色尾鳍在黑暗海面上画出锋利轨迹，直冲阿德里亚斯坚守而来。图姆巴斯看见了他们，迎向左舷舵，全速前进。驱逐舰猛地倾斜，甲板侧倾30度，官兵抓着所有能抓住的固定物。舰船要水急转，第一枚鱼雷在右舷200码处掠过，第二枚在150码处擦身而过，但阿德里亚斯在转弯中丢失了速度，现在他的舷侧正对照鱼雷艇。距离5500码，开火，前部4英寸炮弩后，炮弹见效越海，第一轮落断，随着在领头鱼雷艇前方200码处炸起，上扬400，开火。第二轮更接近，一发炮弹在得舰尾后50码落水，鱼雷艇群开始散开。
这不该发生。上船不会反击，护航舰不主动冲锋，锯齿4000码。第3轮，4英寸炮弹击中，聆听舰尾，并非正中，而是擦边而过，却足以撕碎机舱。那挺大横漫落下来谁的某抽烟，探死在水面。其余与雷霆掉头脱离战斗，他们不是来打硬仗的，他们是来朝轻松习武的。阿德里亚斯用行动证明，他远非轻易到手的习武。但战斗还没结束，05时12分，瞭望哨大叫：飞机放威尔巴令夺目标，容克举88轰炸机3架，自黎明前的天空中以每小时300英里的速度俯冲而下。防空炮，2座古老的40毫米波伏4炮座转向威胁方向，炮组俯仰，拉高仰角，其导弹药不会因为过于老旧而哑火。领头的988俯冲，弹舱开启。黑色炸弹轮廓坠下，距是2000英尺，还在逼近。波伏4开火，以广弹护线般冲天而去，噪音震耳欲聋。那是锤击般的咆哮声，掩没了一切。但40毫米炮弹落得太短，988太快太高，炸弹落下。图姆巴斯此刻没有下达规避机动命令，在这种举起。炸弹已经在空中的情况下转向，只会让更长的舰身暴露在爆炸覆盖范围内，然后就是等待啊！时间像披巾被拉长，每一个在阿德里亚斯上的人都看着那3枚250公斤炸弹着他们坠下。第1枚在做1080码出入水，爆炸掀起的水柱高过桅杆，冲击不像巨人一拳砸向剑客。钢板呻吟，流顶崩裂。第2枚在有限40码处爆炸，更近。暴风把人掀翻在甲板，剑桥舷窗玻璃尽碎。第3枚在舰首15码外入水，爆炸如同世界末日。水锤砸向前甲板，舰首猛地一沉，连续3秒没入海中。等在浮出水面时，前部4英寸炮座已经扭曲变形。炮管以一个不可能的角度指向天空，但阿德里亚斯仍然活着。988盘旋，准备第2轮攻击，但太阳已经升起。在日光下，德军飞行员看到了他们没料到的画面。在阿德里亚斯把所有敌人都引向海下时，船队已经脱身。4艘货船与赫斯利号已经在他们和杀戮区之间拉开了10海里的距离。德军终止攻击，为了一艘残废驱逐舰，不值得配上轰炸机。05时45分，松管报告雪片般飞上剑桥，前炮灰皮，流出船体钢板开裂，12人受伤，3人阵亡。左舷过路停摆，最大航速现在22节。也许拉皮斯中尉看着舰长，长官，我们该返航维修了。图姆巴斯摇头，我们还有3门炮，还有鱼雷，船队还需要我们。于是阿德里亚斯带上前行，跟着上船驶向莱洛斯。1943年10月23日02时30分，阿德里亚斯举持莱洛斯40海里时，鱼雷命中了他。没有预警，没有雷达回波，没有声呐发现，只有一声撕裂潜舰体的灾难性爆炸。那是意大利潜艇阿马拉里奥基亚尼。好在前往精神都进往埋伏发射的1枚鱼雷。爆炸可怖，剑桥前方的舰首基本消失，向前约50英尺的船体钢铁瞬间化为乌有，宛如被蒸发。驱逐舰猛一向前一载，惯性驱使它头着下扎入海中，海水从巨大破口疯狂灌入，把舰首往下拖。男人们从铺位里被抛飞，灯光熄灭，应急灯闪烁亮起，在舱内投下的鱼般的红色阴影。图姆把4种笑从甲板上撑起身体，额头一道裂口在流血，他嘴里尝到的是海水的鲜味。海已经灌进了剑桥，反向进水立刻灌入尾舱。快，孙管班知道该做什么。他们早已为这种情况操演多次。他们打开阀门，有意识地往后补舱驶进水，以与前手进水形成平衡。这听起来疯狂。
故意往自己船里灌水来防止沉没。但这一招奏效了，舰首的下沉停住了。阿德里亚斯此刻像一条被截去头颅的鱼，手部没入，尾部翘起，却没有彻底沉没。前部50英尺舰体消失，平静海况下最大航速也许只有8节。3门炮仍在，鱼雷发射管完好。拉皮斯中尉报告：18人阵亡，场馆23人受伤。前部弹药库进水，第一锅炉舱受损。图姆巴斯看了看他的副手，又看了看周围的人，被烧伤、受伤，却仍留在自己的站位上。他下令：“给赫斯利发报，我们受损，但仍具战斗力，继续前往莱罗斯。”报务员冷冷看着他：“场馆，我们已经没有舰手了，几乎走不动。”1943年10月24日14时整。阿德里亚斯以每小时6节的速度驶入莱罗斯港，左舷气都横倾。他的舰首是一片锯力状的扭曲钢铁窗口。按理说他早该沉没，每一个看到他的工程师都说同一句话：他怎么还浮着？但他确实还在，而且他的主炮仍在工作。莱罗斯英军驻军指挥官发来电报：我们需要每一门能用的炮。你们还能战斗吗？图姆巴斯拉得回电：我们有3门可用炮和4枚鱼雷，我们会战斗。在接下来的2个星期里，阿德里亚斯成为一座浮动炮台，它栖泊在港内，无法机动，却成了一座固定的火炮平台，负责保卫莱罗斯地域的军登陆企图。舰员们将仅存的4英寸炮改装为对岸轰击用途。他们向的军登陆艇开火，向卢福特瓦 FFE 轰炸机开火。他们一直打到炮管通红，炮弹耗尽。德军在1943年11月的情报报告中提到，来自莱罗斯港的希腊驱逐舰炮火异常凶猛。他们不知道对面的那艘船其实已经没有舰首，理论上根本不该存在。1943年11月16日，当的军终于压到莱罗斯防御时，阿德里亚斯打出了最后几发炮弹，然后位面落入的手，他的船员选择在潜水中自沉。他以为不现行的姿态沉没，希腊国旗依旧飘扬，炮口依旧指向敌人。德国人所不知道，也是他们直到战后才会明白的是，那些他们口中的一文不值的希腊护航舰到底造成了多大损失。阿德里亚斯16艘载以94一支1943年舰与爱琴海执行任务的希腊驱逐舰之一，他们一共为120起致盟军船队护航。他们继承或重创了23艘轴心国舰艇。他们救出了4000多名在绝望岛屿上等待撤斥的盟军士兵。更重要的是，他们迫使德国投入自己根本舍不得分出的资源。每一支被派去西沙希腊驱逐舰的鱼雷快艇编队，都是不能去英吉利海峡攻击英国船队的鱼雷快艇。每一个被调往爱琴海的卢福特瓦 RFE 轰炸机大队，都是无法支援东线战场的一个大队。每一艘被派去追袭希腊护航舰的意大利潜艇，都是不能威胁北非方向盟军航线的一艘潜艇。地中海的国海军指挥部在1943年颁布了增设命令，不得在缺乏绝对有势火力的情况下攻击希腊驱逐舰。旗舰长表现出与舰艇性能极不相符的鲁莽攻击性，翻译过来就是他们战斗得像疯子，而且拒绝去死。影响远不止战这层面，被占领群岛上的希腊抵抗战士亲眼看到阿德里亚斯和他的姐妹们仍高挂希腊国旗，仍在战斗，仍在拒绝投降。如果过时的舰船能够对抗轴心国，他们也能。最初将希腊驱逐舰视为累赘的英国联络官在1943年后写下了不同的报告。一位皇家海军上尉写道：希腊海军护航舰已经证明勇气和航海技术可以弥补物质上的不足，他们赢得了我们的尊重和感激。阿德里亚斯号被造成后，幸存的船员被撤离到埃及，英国人为他们提供了在皇家海军舰艇上的职位。
每个人都请求分配到其他希腊军舰上，他们还没有完成战斗。指挥官伊瓦尼斯·图姆巴斯在战争中幸存下来，他于1945年返回希腊，再次见到家人，并在希腊海军继续服役，直到1955年。他从未公开谈论过阿德里亚斯号。当被问及时，他只会说：“我们做了任何希腊水兵都会做的事，我们为我们的家园而战。”他于1978年去世，享年77岁，在雅典。阿纳斯塔西·奥斯拉帕斯中尉战后成为上船船长，他将自己的第一艘货船名为阿德里亚斯号，以纪念这艘驱逐舰。他在舱室里保留了他船员的照片，直到1989年去世。阿德里亚斯号的残骸在1944年被德国人部分打捞用作废金属，但他的船体碎片至今仍留在罗斯港。希腊海军潜水员在现场放置了一块纪念牌匾，上面写着：“这里唐朝希腊海军舰艇阿德里亚斯号。”他拒绝投降。在现代希腊海军学院研究阿德里亚斯号，不是因为它的火力或速度，而是因为它所代表的意义。决心比记住更重要的理念。有勇敢的人驾驶的就钢铁可以改变战斗的进程。那个时代的其他5艘希腊驱逐舰瓦西里萨·奥尔加号、瓦西莱斯基号、平多斯号、卡纳里斯号和斯佩查伊号都有类似的故事。这些被认为已经过时的舰船一整2周兴过的凶猛战斗，他们共同证明误解只是那些从未面对拒绝放弃的敌人的人所做出的判断。如果这个故事打动了你，请点击点赞按钮。每一次点击都告诉算法这段历史值得被记述。我们致力于从档案中拯救这些被遗忘的故事。如果你想加入我们的使命，请订阅并打开通知。你从哪里观看？在评论中留下你的城市或州，并告诉我们你的家人是否有人服役。感谢你确保指挥官伊瓦尼斯·图姆巴斯、阿纳斯塔西奥斯拉帕斯中尉以及希腊海军舰艇阿德里亚斯号的110名官兵不会消失在沉默中。他们和他们那艘饱经风霜、伤痕累累、桀骜不驯的舰船只的被铭记。